夏季扎南面去了啊，找弱侧击，山上也有人。哎，这是步枪击倒的，高鑫打了艾青的妹妹。哦，这是一波啊，这个派大星山，你这个上来，这是被摸很热闹。DDC 直接拿到了战壕。哇，小童这波偏枪。哎呀，踏踏踏，直接下，干净利落。这个二圈，你这个二圈你要当什么圈打？当四圈打，我觉得。啊，没问题，是的。这个决赛圈70%-80%能判断出来，是，就常规情况下他要连续切角确实有点尴尬。是，这个爱奇的这波撞点效果不好，被 KRG 完美的防守了下来。 KRG 这波转移有点舒服了，有点这个圈型一出来，他有二阶段转不见得会拿到这个位置。是的，这波怎么说呢，先见之明。对，先见之明，预判到位，预判到了。嗯，图太跑雷。好的，KRE 也是淘汰了爱奇，爱奇本身在这个全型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顺位啊，结果是第一个被淘汰的队伍。是的，柠檬打得挺主动的，哎，一个新人上场确实，哦，GFI 911跟翔鲁 Gaming 已经越来越近了，但是屁股后面其实还有人的，翔鲁 Gaming 连到两个，发生了什么？这个全型的左上角很多队伍选择不进圈了，还是被卡住了，全在这附近，有一手三的感觉。哇塞，这边几队伍啊，一二三四啊，五支队伍左上角不进了，嗯，开打。好，小鹏把 mini 两枪头直接秒，直接补，再给压制力。啊，当着他回去，当着兄弟面硬补啊。对，他自己屁股后面也安全。是的。哦，白龙马掩体并不是很好，要往回撤一点呢。哦，听到了妹控的声音，然后另外一边小鹿 gaming 是摸到了 ACG 脸上，但祭点被要被溜了，这是埋点呀，埋了一个爆和闪，等队友不着急，队友马上到了，莱克雷可以往前压了，队友已到位。哎，听到脚步没？应该在爆点。哎，被埋了一个，别被补，有的补枪没问题，这波佛滚非常冷静，打一个就等队友。嗯，先别上头，用了 GFI 四兄弟。哎呦，这边这太多人了，全都是枪线，真顶不住，顶不住。张大哲，张大哲也被埋掉。这 GFI 先打翔鹿，再打悟空，回首把 RBS 还打了一个。GFI 这是要干嘛？要毁灭世界吗？但是这一波被两边加了，还是对人打个绷带线。哦，没打起来，被蓝拳收下了，结束了罪恶的一生。这一局 GFI 真的是，你看三个人已经下手了。哦，这是来换分了，拿分来了，先把左上角清干净。哎，好贱！这阿泽刚要出手，被拍肉直接带走，被小左直接给秒掉了。但远点有人在抽把啊。吉隆哥被龙斯哥打掉，小左也倒了，嗯，马哥也被十九给打掉了，这波拍手只剩一个了，很难受啊。 AZ 在圈边啊， RBS 这边两兄弟愚人这个位置也不在圈，而且自己的对霸天霸也来到了天路近点。哇，一雷双枪补一个，又是打又是雷啊，小鹏这波手感这么好，但是自己也被雷倒，崔西血量已经大残了，原点有人一直在修在混烟。嗯，天路不用急啊，小点摸上来了。嗯， Monster 一看天霸都倒这么多来了呀，拿分了呀，拿分，这个点啊，对，开 K， 天路这一侧倒是相对安全。嗯，来了个激活雷，哎呀，准的，龙斯哥一雷两分，快给我抱走，给我龙大将军扛走啊，左上切 AZ 禁烟了，没包了，不打了，五阶段了，坚持不住了，换了一支队伍，又换了一支队伍。 TYE 刚在桥头走了，现在又换了 KRG。 嗯，你让不让我过？现在二六排点排的巨细，生怕被溜。嗯，他这波如果是全部腿过来的话， KRG 可能还没有信息。嗯，因为 KRG 来的比较晚嘛。对，主要看 DSI他漏没漏过枪，他没漏过 KRG， 这波就出其不意了。嗯，目前小地图上来看着 KRG 的所有的注意力还是放在了天路身上。来了来了来了，这么快这么快，
没有喘息机会，哎、又一颗火，这完了。这裂开了呀，这。这队友都架不住枪的，一点架枪的办法都没有。那 SG 又拿下一个厕所，这个位置就舒服了呀。这个时候就等了，这个厕所拿住了，就自己这个平原站有一个支点了，很舒服了。北部压力一旦没了，清理好、啊、天路还在打，那完了，那很难了，混烟吧，哎，没了，烟也混不了，躲得了 DSS， 躲不了天路的。是的，但 DSS 这四兄弟没有车，只有 two type 的一个蹦蹦，估计也不太能用。嗯，过这个桥不敢开，不敢开呀。HQ 要摸 DDT 背身的，啊，虽然只有两个，但 DDT 很难受。是 ，DDT 扣的19，没有看身后，惊吓稳健。稳健。哎、啊，放枪了，底坡过不去，怎么办？走下边吧，只能走底坡。走底坡又要面临大仓那边的枪线，很多枪线呀，这波走底坡。DSS 绕到了，他就是看到了 DSS， 突然有人在突，这厕所里面有人，完全不知道的。裤子19，这纯买点，不丢道具排一下吗？纯纯的老六啊，这波。Surprise！ 什么时候开门？就等人开枪啊，等他开枪啊。来了，来一个，哎，关门。这队友得掩护，要不然这个厕所操作不了，一个道具没了。肯定有道具的，走，要出去的。出，快出！哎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经验丰富，提前两颗烟封好，还可以操作。ACG 来劝架了，把这一分拿了。哎，这个位置还是有点吃这个养鸡场的枪线。对的 ，ACG 也来了。ACG 也没事，他必须往寇的身上去了，他只能朝着寇的冲锋。好在旁边有队友架枪啊，爽抽啊 ！DDT， 这个点你不留人也不行，留了确实不好打，很难走，很难走，很难走，就牺牲位了。不过延缓了 HQ 的进攻时间，这样接下来三 FTY 这个全形缩完之后要做事情了，要动起来了。选择上山估计啊，这个山上肯定要等一波劝架机会了。HQ 现在的话 ，FTY 其实踩上就可以看到他。FTY 有没有机会选北部的反坡 ？FTY 这个反坡都是他控制的呀，我感觉随便踩，感觉哪哪都能劝。对，手握主动权，非常的舒服。FTY 已经燃起来了，雷一响，不高兴。两个人丢雷加枪、哦、好雷，哎，别追着雷走啊，反向进攻来了， FTY 也来了，还有底炮， FTY 这波铁券的，是这波分肯定是要拿，龙斯哥上来就直接秒两个，龙斯哥丢雷了，看一下雷的角度，雷的角度是朝着高新去的，炸到六幺，再往前面的烟里面去丢，哇、哦、又炸到了，许生已经来到北部了，他要是看一下北边的一个信息啊。在卡位、啊，继续打，你们一响枪我再来，折磨你。如果倒了，只剩祭司一个。高鑫在看，等待着对手露出头皮，看到了，好配合。但后面 monster 又是一波背身。哇，龙死根，我龙死根这个枪，他真的在抖吗？看不出来，是，这是站着的，难站得住。对的，主要是压力还在于 KRG 这一侧。大康主动弯了打，行，但是被混烟混倒了一个。我骄阳，大步拉出来，直接秒了一个。这个大康的确要考虑往外打，是的，卡人的话太冲你都贼难受。是，哦，小童直接拉出来打。小童这个雷，这个雷捏了很久。骄阳又打一个，还是炸倒了。我这个雷我以为扔过了，没事儿。小二哥在背后一直在抠、这个。这个欧米伽什么情况？你就一个人了，你还要打我？露过枪后吸引了 FTY 的注意力，想把北部清掉，把人补掉。哎，骄阳今天有点主动啊。小童没救了啊，小童。小童被补了好多枪，感觉实在太近了。骄阳被烧了，没血了。被烧到。波泰在 pick， 萨斯在支架，换成了大炮。过点没有秒掉，再换一个角度，萨萨加了突然点，哇，我稳，刚好 pick 的那个时间，是 ，FTY 也来了，
没问题。最后恭喜 FTY 15个淘汰。